赵女士再次当面表达分手的决心之后，白先生突然情绪激动，起身准备离场。白先生的举动让在场的专家都很吃惊，一直想要挽回女友的他，难道会因为赵女士的一句话选择放弃这段感情吗？面对俩人僵持的局面，专家会怎样的态度呢？他这人吧，就是犟，这么多人给你做工作，你都说不清。你以为我们是在给他做工作吗？那可不是帮我劝他，我劝他过日子呗。全我改，我说了我表示了，他这说话吧忒有点啥，忒犟，我这不管他说话什么样，您误解了，我们是在考察你们两个能否再继续走下去的这种判断，你也欠缺冷静。你们两个要让我说啊，是分是合，那我个人意见，我直截了当的告诉你们，你们俩没有过去的基础。为什么？半年的重新恋爱没见一点成效，这是第一。第二，你们俩的彼此之间的不信任仍然存在。我想问你啊，如果真的不想过下去的话，你想过吗？退路到底在哪里？怎么办？我都不知道怎么办。您看，您当时选择跟先生共同生活的时候，您就告诉他，哎，我领不了证，是什么什么原因？您再做了一个打算，有一个计划。今天您说我不过了，我要分手，您又说我没有想过不分手以后应该怎么办，那我们就会理解为您根本就不想分手。如果真想分手，你打算付出什么行动呢？比如说是请他出去，不让他再和您在一起居住等等，还是都算是一种您的设计和计划？那我们就在想了，会不会你有其他的想法呢？会不会你有可能只是把这个话要说给先生听，给他一个压力，到底是怎么样的？女士，从实际上来讲，我已经写了一个那个什么，我想跟他分手，但是我一直没有拿出来。我是想着找个机会有工作了。你写了个什么呀？就是那次他打我完了以后，我就写了一个分手的那个书，然后就算一个分手的决定书，对对对，是吗？那您拿来我们看一下可以吗？我一直都没漏。为什么不漏呢？不漏是因为没下定决心吗？就是当时的反应是肯定不会再过下去了。那您为什么一直没有拿出来呢？原因是什么？原因就是我侄子出事以后，他一直在就帮着跑这个事儿。所以你又觉得又有点感动？对对对，确实是。又有些犹豫？对对对。那现在呢？此时此刻呢？此时此刻必须得分手了。我也害怕以后我们俩经常吵架，指不定哪天是打残了，还是打什么样，我现在不敢保证。那您来做这个决定吧，是否要把这份材料拿出来？